你这个也加进去，变，还得干，这玩意还有一般子啊。从开始到最后，咱要是。这胳膊大的。啊，对了，对了。这不轻啊，这朝着手包。我是一吨这盘。哦，1吨1.3。基本上那是2.38。对对，在1吨3，我是1吨3。啊，他这个工也是1吨3。嗯。弄来了，这多少件？完事你再给它吊卷。弄好制动。哦。这也不像会敢往哪溜的啊！我跟你说这。